其实给它改遥控的也行，它可能加个有线开关也行，但是最省事儿的方法就是直接插电就转也可以。现在是遥控不管。我第一次见那个东西，来个好看的。关到式的话，其实。行。小脑子。你看它，你看，稀死了，脆的大小碗块了。行，现在已经算了，没事了，可以了。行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。它这个都缠好了，保护好了，但是看能用吧？你看这种情况就麻烦，不能用。这是什么东西呢？还用螺丝刀子吧？还用螺丝刀子吧？比较好看啊，是吧？当上的。对。好。行。行，这个小背篓就装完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，给客户修一下卫生间的推拉门，那个轮儿不行了，好像是，给他换轮儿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。运动洗衣机漏水，洗衣机自己跑水，就也就是说加不满呗，一个人的加水。咱出去玩去吧。出去了，晚上玩了。能进窗帘了。那不能毛巾吗？再拉。
这两碗漏水。现在没事了哈。行，好，就这样吧，没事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，给客户家更换一个地漏。他这个地漏，这些地方都进水了，是这种。它这个地漏啊，属于大号的，你看一下。如果放这个小号的就不行，所以说就得放个大号的。你看，这和小的比是吧？这个缝都得给它密死它，这个地方好了，这个地漏就给它弄完了，周围的缝全部弄得严丝合缝了。原来都是张着嘴儿往里漏水的，现在没事了。看看这底下。还有一个，炒肉的锅吧，有的给你都收到1000，你知道吧？我花了1000。别说你知道，有的人哈，他是标准的刷子嘛。这个是放洗衣机的，放洗衣机的。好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，这里是华清苑。有个客户家的那个柜机空调带的那个漏电保护器，它经常跳闸，咱们过来看看什么情况。哦，这是怎么受伤了？就是漏气蹭进去了，车蹭间有个坑压进去了，3轮车打爆了，干一下管子都满了，你也看看了，要去护车。哎呦，想做完手，你也看看了，你这真是，哎。这样试一下吧，看，这东西都是绝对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，给客户家换洗澡的混水阀，关上自来水。好，就是这种混水。